台语诗风吹，一张旧报纸为一只大只鸟，念着两支幼幼笛啊，是阿爸做的风吹。牵着阮的手，行到河墘，等待起风时。起风时，阿爸叫阮紧走掠司机，线体悬悬，口安安，看着风吹飞啊飞，阮的心嘛飞啊飞。同款的河墘，手提彩色的风吹，牵着长长线，风吹盘过到对岸。阿爸，敢有看到阮放的风吹？顶面拢是阮要讲的话。阿爸，你离开阮，伫远远的天家，敢有接到这张阮永远无法度寄予你的批？